Hello， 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柔米软件官方频道。今天的视频来讲一下柔米 TG 营销助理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监听功能。我们首先登录一下软件，还没有激活码的小伙伴可以联系我们客服获取一下激活码。登录之后，我们来到旁边这个消息相关功能，我们来看到这个监听。然后监听就是我们可以把账号加到一些群组，导航群或者其他的群里面，然后监听设置一个关键词，也可以不设关键词，然后就把它监听了之后，我们可以选择这个私信监听或者群监听，然后这里有一个发送方式，就是可以在群里面回复，或者私发、转发，或者群回复加这个私发、转发都是可以的。上面我就操作一下其中一个，先选择账号。如果你的账号还没有加入监听群的话，你可以在这里选择是否加群，然后把这个群链接到这里填一下。如果已经加了群的话，就不需要加群了。然后我们直接就选定这个监听。然后这里选定群监听，发送方式的话，我这里选择这个转发吧。转发的话，你可以转发到用户，也可以转发到群里面。我这里选择转发到这个群吧。然后我们这里直接填这个用户名就好了，不用整个链接填进去。然后这里选择这个关键词回复。上面是这个回复的文本，怎么设置呢？就是你先设一个关键词，譬如说软件，然后后面就是设这个回复的内容，你这里要先设一下。然后你可以多设几个，然后随便设几个吧，然后你后面可以是一样的，然后就保存一下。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始这个任务了。看上有些号我都是之前操作过的，它可能就失效了。这里有个号已经开始监听了，这里3个号开始监听。然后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这个群。比如说我监听这个群的话，我可以发送我刚刚设的关键词。看一下这个。好，看一下它这里就监听到我发这个软件的关键词，然后它就把我这个信息转过来，然后我就可以联系到这一个用户了。然后这里有一些提示，就是看一下监听到谁发了消息，然后就转发过来了，然后就把这个 ID 转到群里面。然后如果是机器人的回复，我们是不监听的，机器人回复是不监听的如果你有几个号在同时监听的话，它那几个号都会转发这个消息。我们可以不同的号监听不同的群，你同一个号同一个群就不需要很多号去监听，这样子就会比较好一点。
看一下这些都是一些机器人的，就直接跳过了。它这里会有一点延时，所以它没那么快就转过来，我们可以稍等它一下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群，我再发一个消息看看吧。它这个网络都是有点延时的，我们就等它一下就好。看一下，他就把我这个消息转发过来，就这个。这一个就是转发的话，你就可以用这个关键词，可以精准的获取到你想要的用户。有兴趣的小伙伴可以联系我们客服来测试一下这个功能。好，我今天的演示就到这里吧。喜欢我视频的小伙伴给我点一个赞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。